天就过来讲，来香蕉几百块来讲，你讲讲。你去老师做饼干。这要看你了，哎，不用送了，给我饼干吃不吃啊？透过这样的一个不同领域的艺术家来做一个联展，那能够在他们各个领域里面呢，能够展现在这三十年来台湾人经过二八事件追求自由、民主以及人权的一个过程。大家好，我是彰化县文化局局长陈文彬。这次我们在北斗举办的民主风雷，二八事件七十周年暨人权装置艺术展，我们非常高兴邀请到了竹编艺术家王文志，陶艺家陈振勋，以及资深的这个民主运动的这个摄影师宋龙泉，三位艺术家首次携手跨域的来合作，然后针对二八事件七十周年。以及台湾的长期以来的社会及民主运动做一个装置艺术展，这是非常难得的机会。大家好，我宋龙泉，是咱这届民主运动人权艺术装置展的摄影师。台湾的民主经过了十年吼，在1986年到1989年，我参与真济的民主运动的记录吼。这次正好彰化县文化局要办一个展览，希望用民主的影像，透过艺术的装置，重新来审视过去台湾民主运动的一些过程。大家好，我是王文志，我大部分的时间都在国内外做比较大型的装置作品，地景艺术。那竹彩是我最习惯的一个素材。这一次在民主风雷这个展览，我用竹子器做创作，有一个主题叫“四人后主”，就是像民主的那个力量。邀请大家来北斗参观民主风雷那个装置艺术。好啊，各位乡亲大家好，我是这边三个人参加内底其中之一的哦，我的名叫做陈正勋。这边因为我有两件作品，其中一件是伊。因为我呢是保甲事务所呀，我本身是做肥仔，所以呢，我是用肥仔咧表现从乌甲白吼，结合到这边影像安尼，伊想咧表达是讲时间吼，敢若水咧流同款，伊我呢水高同款的时阵啊，所以呢，希望迄阵大家去看卖。拍摄，我敢会晓做，袂晓讲。恁看，恁就知影讲到底是生了啥物呀？好，多谢乡亲。来为民鼓赞！赞！曾议员赞！宋龙泉赞！吴胜赞！陈来新赞！看得下。王文志，王文志赞！张文彦赞！馆长赞！最有礼貌的团队，赞赞！好，谢谢我们，谢谢十二个贵宾，谢谢。